各位哦，第7个就是所谓我们讲到的天意姓名学。那天意姓名学它是用河图的60甲子就所谓的一个归纳术啦，60甲子的一个纳音来怎么样来取一个名字来生助你，取一个名字来生助你那举例各位如果你是丁巳年生丁巳年生我们按照什么？我们按照60纳音甲子它这个都有表啦，各位这个去买书局书局就买那60甲子的纳音表比如说你是丁巳年生你就可以查到表，你就可以看到什么？你丁巳年生的话，你的纳音就是什么？你就是土你属土在属土那如果你是属土，你在木火土金水里面你是土嘛？你在这边嘛？那这个取这个姓名，用这个天意姓名学来取名字的话最重要的是说一定要怎么样？你取的名字本身它的纳音一定要怎么样？来生助怎么样？本命生助这个土生助这个土所以各位，如果你是土，你最喜欢什么？最喜欢火还是什么？火就来生它嘛。那土嘞？各位，土跟我一样是我的朋友所以他是怎么样？来助我来助我的意思所以说各位你这个比如说这个人丁巳年生，他本名姓李姓李各位李姓李的话，在纳音表上面各位要查出来，他也是属火的属火对那再来就是说这个我们取的这个名字有没有？它的纳音数它的纳音那个表在上面都有写得很清楚，比如各位它怎么分类的比如说这边各位看一下它这边有这本书是这个的宏图大展的一个店名学那上面都有写这很多书上面都有写各位它这边有写有没有标准土音喉公音土音I 各位看一下I A O An 这里面有的这个字这个字里面有这些音的它都属于土音它是属于土音的土音的部分来讲的话各位那我们就是要怎么样来做一个生助了就是等于是说我们要取这个音它是火音土音火音土音来生助我们那它是一个配合一个所谓的一个音灵学音灵学就是这个声音其实那60纳音甲子它是运用天干和地支60纳甲的方式纳甲到所谓的这个河图数里面那配合这个所谓的一个字本身它是属于宫商角徵羽这5音里面的木火土金水这里面的这个你看你是哪一个属性的就是看这个字是哪一个属性那我们取这个字的属性来生助我们取这个字的属性来生助我们所以各位重点丁巳年生纳音为土，那我需要找火或者是土在这个所谓的音灵学上面所谓的这个纳音学上面有火和土的字来生助我们来生助我们那老师跟各位报告这是所谓的一个天意学前一阵子非常流行老师跟各位报告这个纳音我们应用最多的还是应用在我们这个紫微斗数奇门遁甲太乙神术6壬神课以及堪舆学上面我们都用得到这个纳音但是用在姓名学的话它没有办法论其吉凶老师曾经用这样的方式来论吉凶那准确率来讲的话没有这么高准确率来讲的话没有这么高也没办法论到流年那并没有那么的准确也没有办法论到流年那准确率来讲的话也没办法提升到一定的程度没有办法这就是所谓的一个天意姓名学好，各位那我们刚才讲完了前面7种的这个姓名学那前面的7种姓名学的话，老师认为说这个你学完以后，大家学完最重要就是说要帮我们的客户或者是说来帮我们的这个亲人来取一个比较好的姓名但是这个部分我们并没有办法论准吉凶那它也在国内最近的30-40年、20-30年，我们流行的也就是这几种的一个姓名学那最近又流行的另外一种姓名学叫做9宫的一个姓名学那9宫姓名学它是用一个飞星的方式来论
哦，还有的门派是用所谓的大小的一个所谓的延年歌诀哦，来论这个所谓的姓名学。哦，那姓名学太多了，太多了但是各位这个剩下最后的我们讲的就是九宫姓名学的部分这个法门各位我们到你听完老师的课程以后，我们在最后一节课的时候会跟各位做一个简单的一个比较，比较一下我们的论法跟他的论法它差在哪里因为他的东西不是那么难学那学完以后其实他的论法上面跟我们的论法有绝对性的差异那各位可以把自己的命运摊开来比较一下看一下这个哪一个姓名学比较准确。好，各位同学刚才老师讲的那几种取名方法是目前为止市面上最流行的。有时候我们在学习一本学问的时候，各位我们不了解它的一个始终第一个它到底怎么来的它有没有根据各位我们都没办法了解那老师录这个 DVD 会尽量给各位讲清楚讲清楚是说老师的姓名学它是什么样的观念来的它到底符不符合我们中国的一个哲学的一个思想。第二个来讲，我们在当然啦，这门学问如果它没有准确度的话，各位那也就我这样在强调就是也不用学了，不用学各位你们这个就算浪费钱，浪费你们宝贵的时间然后老师不会去做这种事情那其实，在老师的眼中姓名学它其实是一个所谓的天人合一的概念那我们这样在讲，我们要达到一个目的我们要达到目的的话，需要天时、地利以及人和的概念，我才办法达到我的目的可是那天的意思呢天的我们讲这个经常在讲天人地天的意思就是所谓的道的观念道是什么观念？道是所谓的时间观念。各位，它是一个规律所谓的道是什么？周而复始，一天又过着一天，白天接着是晚上，那晚上接着是什么？白天它是不断周而复始，有规律所产生的东西。那其实，在我们术数里面讲道，其实它就是什么？它其实就是太极因为太极运生万物那时间呢也是不断的在运生万物那比如说像现在秋天完冬天，冬天春天，春天完就什么夏天。各位，它是周而复始，我们叫道那简单来讲，我们叫时间那其实，在《道德经》里面有讲到一句话：道生一，一生二，二生三，三来生万物。各位这句话对我们的中国的一个哲学的思想非常的重要非常的重要各位，它阐述的是一个变化它阐述的我们举个例子，比如说地球经过几十万年的一个不断的透过时间的一个变化所产生的地表的变化，也产生物种的进化其实道它是存在的，就是所谓的时间观念。那它存在了以后，会开始改变我们人的什么会改变我们人的一个数量。各位，你看道它就产生一了，道生一，一则生二所以说我们这样在讲人人其实就是所谓什么？各位，人就是数的概念人来讲的话，我们就是一个数的概念数的一个概念那其实姓名学我刚才讲的天人合一嘛，我们要先了解道的观念以后，再了解数的观念，我们人和天之间的关系以后，各位，他们会产生什么样的一个影响你才有办法把姓名学的一个真谛把它找出来为什么很多人很多那个客人来找老师姓名一拿出来，我就跟你讲这个人怎么样很多客人就觉得老师你通灵了，不是通灵这个从姓名学一看就知道了一看就知道了所以各位一定要把我们这姓名学学好。我们姓名学是绝对有它的一个哲理存在那地就是所谓的空间环境学各位像我们学阴阳宅我们阴阳宅其实就是利用我们空间的能量来改变我的思想，改变这个数这个人的思想。等到时间一到的时候，因为时间我们没办法改变了，但是我们可以数嘛，对不对？好，来，等时间一到以后，我地的改变影响到人人的一个能量以后，开始怎么样？随着时间而变化进而达到我们的目的学阴阳宅的目的在这里学阴阳宅的目的在这里。那我们下一堂课就会从所谓的一个术还有道的观念来给各位做一个剖析还有解说